第十二轮中美经贸高级别磋商结束，美国总统特朗普即宣布将于2019年9月1号起对华3000亿美元输美商品加征关税，引发舆论哗然。8月5号，北京学者在一场研讨会上表示，美方此举既在意料之外，也属情理之中，中国应以不变应万变。这已经不是美国在中美经贸磋商期间第一次出尔反尔。中国 WTO 研究会副会长霍建国认为，美国在谈判中已经形成高开价、左右变化、极限施压的套路，以迫使对方让步，截取更大利益，此次也不例外。因为他的那个谈判的艺术本身嘛，就那个四个阶段嘛，是吧？高开价完事儿，这个左右这个变化。啊，最后就是要签约了，就极限施压，还是要说保持政策定力，办好自己的事儿。其实现在可以说以不变应万变就足以了。专家指出，除谈判策略外，美国此举也有打压中国的考虑。美国政府的如意算盘是用美国可以承受的一时损失，击垮中国对外贸易和经济增长。因此，只要美国仍处于被追赶的地位，他就一刻也不会停止打压他们的竞争对手。专家表示，值得注意的是，与此前被加征关税的2500亿美元商品不同，此次3000亿美元中国输美商品以最终消费品为主，这意味着美国普通民众生活将受到更大冲击。那么，在这个3000亿美元的产品中，核心的零部件大部分是从美国进口，所以对美国讲，是典型的搬起石头砸到这个脚，对美国国内通货膨胀的压力只会更大。中国人民大学国家发展与战略研究院研究员程大为称，在此情况下，美国仍要坚持对华商品加征关税，或许表明与中国在经贸磋商中追求双赢不同，美国追求的是双输中谁输得更少。耐力、定力、心态将成为当前今后一个阶段中美博弈的关键。山东财经大学校长赵忠秀表示，外部压力成为常态，实际上是给中国变压力为动力的战略机遇。那么呢，我们要用好这个中国的这样一个巨大的市场，以及我们现在的这样的一种体制优势，进一步要开放，要这个进一步优化营商环境，对世界还是有足够的吸引力。我想呢，这个有理性的人呢，那么呢，都会做出这个明确的这样一个选择。